打开冰箱，哎，里面什么好吃的都没了。看看下面，也什么都没有。来了来了，我给你买了很多好吃的。太好啦！我要把它们都放进冰箱里。最下面是冷冻，我要放冰淇淋。这么大的饺子也吃不完呀，也放进去。第二层放罐头和肉。最上面是鸡蛋、饮料和果汁。这是我做的便当和面条。蔬菜和水果也放进去，还有好吃的小甜品。这是我最